接下来我们看例题跟练习，前面都应该都很简单的，空气污染没有什么特别可以考，就是考这个 PSI 啊，问一些问题而已。他问你说空气污染指标在多少以上叫普通，就是我们要你背的，好，50以下叫良好，100以上叫做不良，要你背的，50以下良好，100以上，所以51到100叫做普通，所以我们答案就选 B， 那就选 B， 很简单，就是背就是了，把它背起来。虽然以学测的或者说会考的考试。这种纯死背的东西，他并不喜欢考，但是呢，一般老师会考就考这样，就把它记下来就好了。OK。然后，请问你，我们讲过 PSI 是监测一些东西，监测一些东西的那个浓度，然后给它一个数字。请问你，它没有监测谁？你看就知道了，因为那玩意儿就不会是空气污染物质，你看就会晓得它应该是没有监测谁。听明白？谁啊？李董事长 ，C， 你选的是 C， 你坐。二氧化碳是自然界本来就有的东西，它不是空气污染物质，它不是空气污染物，所以我们没有监测二氧化碳。然后乌烟瘴气，乌烟瘴气就是空气看起来脏脏的、脏脏的、灰灰的、蒙蒙的。这我讲过了，什么以前工业革命初期的时候，说什么英国雾都啊，什么这些跟它有点关系。这是讲什么玩意儿？空气呢，脏脏的，看起来蒙蒙的、灰灰的，这跟什么样的东西有点关系？这是谁造成的？没有男生，零后十，谁啊？悬浮微粒。悬浮微粒，你说。那个没有烧干净的煤灰啊，什么渣渣啊之类的，就让空气上灰灰的、脏脏的。然后呢，这样子就是所谓的乌烟瘴气，就是它来的。啊，也是空气污染物质，那就是我们的有关于 PSI 啊空气污染的一些问题，简单的小问题应该很容易，没有什么特别 ，OK 吗 ？OK， 很好。